有很多墙内的朋友都喜欢到墙外来看一看。今天这期视频，东哥不是教大家怎么翻墙，而是帮助那些已经成功翻墙的朋友选择几款 APP。 安装完这些 APP 以后，你就可以畅游网络，尽享福利，饱览不一样的美景。我们先来介绍 APP 是从哪里下载的。安卓手机可以在谷歌 Play 里面下载，苹果手机可以注册一个美区的 Apple ID 账号，如果嫌麻烦，可以在某宝上购买。登录美区账号以后，在 App Store 里面下载。我这里以苹果手机来作为演示。第一款推荐的 App 是谷歌浏览器，这款浏览器在电脑上大家应该是非常熟悉的，在手机上也是非常好用，几乎没有广告，隐私的保护也非常的好。我们在访问一些福利网站的时候会更加放心。第二款是 YouTube， 这个 APP 大家应该非常熟悉，这是翻墙后必装的 APP， 里面有各种各样的视频。第三款是用来翻墙的 APP， 小火箭，如果大家经常翻墙的话是非常好用的。我们再来介绍第四款 APP， 就是电报 Telegram， 这个大家也应该非常熟悉，翻墙之后也是必装的。这款 APP 的作用就是它可以进行一些交流，很多大佬都在里面分享一些知识，还有一些软件。当然这里面也可以看到一些福利视频，非常方便。我们来介绍第五款 APP， 奈飞。如果大家喜欢看欧美日韩的电影电视剧，这款 APP 是非常值得推荐的，里面的资源也是非常丰富的。但是这款 APP 它是需要付费才能使用的。我们再来介绍第六款 APP， 抖音国际版 TikTok， 可以用来欣赏一些海外博主非常有创意的短视频。接下来介绍第七款 APP， 海外版的 B 站。这个相较于国内的 B 站，它的广告会更少。我们来介绍第八款 APP， 推特，在里面可以看到很多的即时信息，如果大家想关注海外的新闻资讯的话，可以安装一个推特。我们再来介绍第九款 APP， 谷歌输入法。这个输入法非常值得推荐，它没有审查机制，我们在输入一些敏感内容的时候也会更加放心。最后我们来介绍第十个 APP， 也是福利的 APP， 这个应该是老司机们都非常熟悉的，那就是 P 站。值得一提的是， P 站 APP 只有安卓上有，它没有苹果版本，苹果用户可以用网页版观看，只需要在用浏览器浏览 P 站的时候点击下方加号，添加到主屏幕，这时候桌面上就会出现 P 站的图标，然后直接点击打开就可以访问了，非常方便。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福利视频，在这里就不方便演示了，大家可以自行探索研究。以上这十款 APP 就是我在苹果手机上安装的，你正在使用哪几款呢？如果你有好的福利程序，欢迎在下方留言推荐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欢迎点击订阅。